成与乔任是旧爱，劝他就医。谢和弦四字谢十年前私密房事。艺人谢和弦与妻子 Kiana 彻底闹翻，在还没正式离婚前，常高调放闪利亚，并爆出前女友是小侯佩岑程宇乔。近来他更曝光两人对话，没想到对方好心劝他看医生，他竟用露骨字眼爆料十年前恩爱房事内容。谢和弦凌晨披露出和程宇乔对话，对方惊讶他要发行十年前作品 Jenny， 同时献上祝福，并建议他回诊看医生。未料谢和弦听不进去，还回呛他脏话，让女方十分傻眼。接着程宇乔在 IG 现实动态写下：“以朋友的立场，希望你一切都好，好好看医生治疗，勿忘初衷。”没想到谢和弦稍早又截下相关内容发文，以魔王的立场，希望你一路平安，好好跟自己独处，莫忘中初。露骨字眼似乎暗示两人过往房事，吸引许多网友留言痛批：算什么男人，不要到处蹭拉，吃药吃坏了，为什么要这样对一个关心你的朋友。